嗨，大家好，欢迎走进老兵说武器。阿帕奇作为武职，它的力量也是更重点提到的，毕竟武职是重要的制控力量。阿帕奇的性能优越，作为武装直升机中的一种性能极佳的战斗机 AH-64，常年占据着美国武器综合排行榜的榜首。阿帕奇也是很多国家现在都装备有的，正在目前服役的武职力量。这种直升机发展至上世纪的70年代的 AH 计划，当时的美国正受到外界的强大压力，为了缓解美国的压力而出台的 AH 计划，虽然在当时这个计划并没有得到很好的实施，但是也有为它此后的发展铺垫了良好的基础。即使是美波音公司建造的最初代的阿帕奇武装直升机，也是性能十分卓越的。美国在1984年让这种直升机服役，是经过了2年的改进之后，在1986年，这种直升机获得了强大的战斗力。即使到现在已经超过30多年过去了，这种武装直升机还是许多国家的武装直升机的强大组成部分。这种资质升级需要2个人员操控，一个是驾驶飞机的飞行员，另一个是操作武器的。阿帕奇的体型巨大，它的长度到达17.76米，高度有4米多，宽度有14.63米，飞行时速可达到365千米每小时。它的加速也很快，可以达到6400米的高空。阿帕奇空的时候可以有5000多公斤，起飞的重量可以达到1000公斤以上，是属于名副其实的重量级战士。如此庞大的重量，当然也需要非常好的发动机带动。阿帕奇配备了2台 T700GE701型发动机，每台发动机可以为阿帕奇提供1723轴马力。如此强大的马力，让它的作战半径可以达到方圆500千米的范围。所以战斗直升机它可以装备很多大型的武器。这台直升机装备很多个挂点，可以用来挂火箭发射器，也可以挂反坦克导弹。美国制造的阿帕奇虽然体型像个巨人，但是还是也十分灵活，所装备的武器也非常多，所以很受其他国家的青睐。AH-64已经生产了高达1200多架，其中500多架阿帕奇还售给了美国之外的10几个国家使用。而阿帕奇目前还是最先进的武装直升机之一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全面退役。你知道我们中国有什么比较先进的物质装备吗？好了，今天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。视频素材来源于网络，由老兵说武器剪辑完成。我们下期再见。